瘸腿的小狗。星期天早上，杰克照例在自己家的院子里训练小狗。他家的母狗在几个月前生下了一窝小狗。四只小狗都是白色的，毛茸茸的样子，非常惹人喜爱。杰克想，一只小狗卖200元，本来能卖800元，可惜其中一只先天不足，后腿有点儿瘸。院门外，一个小男孩盯着几只小狗看了许久，他那双炯炯有神的眼睛闪烁着兴奋的光芒。杰克发现了小男孩，和蔼地问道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一定很喜欢小狗吧？小男孩走进院子，回答道，我叫汤米。我们一家刚搬到这条街上来。这些小狗真可爱。看来你很喜欢小狗。如果你想要一只，我可以便宜卖给你。哦，不过你应该不会喜欢这一只。杰克指着那只瘸腿的小狗说。汤米满脸疑惑地问，他怎么了？杰克往前走了几步，蹲下来，抚摸着瘸腿的小狗，解释道，他的后腿先天发育不良，不能正常跑动。我想没有人会喜欢他的。汤米听了杰克的话，脸上掠过一丝不快的表情，呼吸也变得有些急促。他激动地喊出来，我喜欢，我就要这只小狗。杰克有些惊讶，他抱起小狗，大方地表示，如果你真的喜欢，那就送给你吧。汤米听了，一脸不悦地说，不，它是一个活泼可爱的小生命，和其他小狗的价值是一样的，我就要买它。汤米从裤袋里掏出10元钱，接着说，不管您要多少钱，我都要买。我先付给您10元，以后每个月给您5元，可以吗？杰克感到纳闷，说，汤米，你要知道，这只小狗永远不会像其他小狗那样陪你跑，陪你玩。你花钱买它不值得。汤米见说不过杰克，有些着急。他突然弯下腰，拉起左边的裤脚，露出一条金属假肢。他抬头看着杰克说，其实我和这只小狗一样，也跑不快。杰克凝视着汤米，眼眶有些湿润。他想，这孩子年纪虽小，却懂得尊重生命，可真不一般。他将怀里的小狗递给汤米，轻声说道，我相信你一定会好好照顾这只小狗的。钱，你慢慢还。汤米的脸上露出纯真的笑容。杰克也会心地笑了。